女人撑起半边天，定系臭仔忙足大半天？港妈同你讲讲港妈嘅落雨路。都要补奶粉，都要补奶粉，我都要补奶粉啦。我点样揸都 ，sorry， 我嗰十个月就系好怕见到鸡头。啊、真的好像做戏咁啊！坐喺个花槽边嗰啲屋苑咧，港妈港妈陈家培，8月2号约定你，约定你。